天文台喺晚上7:15取消所有热带气旋警告信号。台风瓦萨那继续远离本港，以时速大约14公里，向西移向越南中部。天文台话，本港仍然受到东北季候风影响，初时离岸及高地间中吹强风，风势有时疾劲，海面有暗涌，市民应该远离岸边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动。天文台预测多云有雨及有几阵狂风雷暴，初时雨势有时颇大，气温介乎24至28度，展望随后一两日仍然有雨。